干嘛呢你们俩？小袁，你怎么那么凶？谁让你生气了吗？不好意思，星星小姐，不好意思，苏总，是我不好，你们请继续。袁总，你干嘛呢？外面这么冷。袁总，江总为什么要喊小袁袁总呀？江总喜欢情趣，对，咱们江总就是喜欢这种霸道总裁的 cosplay。江总，是啊，我就喜欢跟我们袁总玩这种角色扮演。对不起啊，啊，疼了。你不知道我这就不能轻一点吗？你手怎么这么凉啊？你外套在哪？我给你拿。在里面衣柜里。哦，你等我一会儿。他们两个看起来好好呀。啊，不重要，你们继续啊。呀，江总，我自己来。怎么都是西装啊？医生说我伤口没事了，我明天就开始工作。哦，吃饭吧。哦，啊，吃这个，这个好吃。啊，尝尝。你先试吧。你先试。刚才的事儿我不是故意的，你别忘了小事。我吃饱了，那个既然你已经好了，那卧室我来住吧。我先睡了。小心点儿。